提醒您本期看点：马来山艺能大会隆重开幕，盛一伦、迪丽热巴、马苏、杜淳、武艺，传统与先锋的对决。我觉得对方只能玩一轮。那我们让你们马上输，输出去，听不到输这个字。争当艺能王，他们奇招百出。我看瞧你捋得了油吗？虽然不是传家宝，家家户户离不了。招财猫正好这边配哮天犬。强风颜值大测验。我是艺能。谁能经得起摧残？脑洞大开比眼镜，有人欢喜有人愁。啊啊！啪，快结吧！天哪！无心各种蒙圈。真的要烦。争分夺秒拼形体，不怕审对手，就怕坑队友。身手不凡斩歌技，先锋队集体气疗。你们才拜拜。迪丽热巴遭遇叠词大危机。热巴，如果是高富帅的话，全新环节独占桥头，体力。速度，马苏有机会，马苏有机会。胆量，太紧张了。谁才是最后异能王者 ？vivo 智能手机快乐大赢，现在继续。女士们、先生们、父老乡亲们。非官方全民办的首届马栏山艺能大会今天隆重的开幕了，鼓个掌啊。是的，今天晚上是非常激动的一个夜晚，因为全国的八强已经汇集到了这个舞台上面。我们的全国八强从海选的八名选手当中脱颖而出，过五关没有斩一将，来到今天非常不容易。由此可见，今晚的比赛是白热化的。究竟谁是业界的翘楚呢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掌声有请他们出场。十八般艺，九十九艺。
在星期六的晚上来到我们的 vivo 智能手机快乐大本营，我们是快乐家族，欢迎各位来到我们的马栏山艺能大会。对，八强就是这八位了，对吗？他们各自看到了两个不同的队。我有一个意义。你有什么意义？你还有意义？我的人生就很有意义，是吧？我有一个意义啊、嗯！你在前面说一亿吧，你走开。你说我们是一组的。我，你在前面说有句话，我听着不高兴。什么话不高兴？你说我们八个人是从海选八个人里面过关斩将过来的啊。海选明明就是十个人，我跟大家说一下，为什么海选十个人，是因为谢娜自己有办三个人来，想显得竞争激烈一点。好了，今天呢我们这个分成两队，因为我们今天有这个传统艺能队和土艺能队和先锋艺能队。土艺能队什么艺能队？先锋艺能队。土我们传统艺能队有两名鲜肉嘉宾，可以了吗？哎，请他们问候一下吧。你说的两名是指？就是我跟娜娜。先问候好不好？先问候，好，先问候。嗯，首先是那个，我们欢迎盛一伦。耶！盛一伦，你要把握住在大本营的时间，因为你游戏都只能玩一轮。我觉得对方只能玩一轮。对方什么？他说我们只能玩一轮。太棒了，就喜欢你这样的队员。剩一轮之后，欢迎我们的迪丽热巴。大家好，我是热巴，很高兴第二次来到快乐大本营，然后这次也是带着我和剩一轮的作品来的，漂亮的李慧珍。对，马上就在这个湖南卫视热播，叫漂亮的李慧珍，这个名字大家一定要记住啊。好，是我们这个迪丽热巴和盛一伦一起联合主演的。那么另外我们还有一位嘉宾了，我们今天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武艺，然后我今天也是带着自己的新专辑来的。是真的是新专辑？真的是新专辑啊，又出新专辑了。哎，你那个老专辑刚刚才宣传完了。那个极度天真已经是去年的了。哦，年年都发新专辑。这次新专辑叫什么？叫我喜欢这个功利的世界。这张是真的长大了。那我想，之前是骗的。上面那个是骗来着的。这是我们传统艺能队，就简单的介绍一下。接下来我们隆重的介绍一下我们先锋艺能队的两位先锋。两位老艺术家。德艺双馨。怎么说话呢？对吧？你可以这么说，马漂亮。好，我们首先欢迎我们的马漂亮。大家好，我是马苏，我今天带着我的老哥哥杜淳来的。谁呀？位老炮？听说那个小鲜肉那边让我们胜一轮是吧？老哥哥，看我们让你们马上输。哇！什么东西？不喜欢听“输”这个字。好，我们掌声欢迎杜淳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杜淳。我一来了，来之前没告诉我跟马苏一组。不然呢？不然就不来了。我就知道这个老哥哥生气了。这个话的就会比较开了啊，是吧？我觉得那个今天我们这个先锋组，我自己其实也很好奇，到底是怎么分组？对呀、啊，怎么就这样？为什么？我刚才就是因为我们之前有一个测验，然后就要分成两个组。我很好奇这个原因。我们有分析，可能是因为颜值。哦，长得老的在传统队，这不是好看的在传统队，老哥哥老妹儿啊，都在东北队这边，哎，我们也放心了，对面队有一个老姐姐，也有个老姐姐，老姐姐，武艺他们说你，是个老哥哥，我是老哥哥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接下来到底是怎么分成的这个两队呢？请看短片。什么地方？来了！嗨！啊，请进。要拍什么？哎，你好。老师你好。嗨。我们这一期就是要对着镜头做一个视频采集，要说出我们自己的 slogan， 因为我们这期的主题叫做"我是艺能王"啊，所以你要给他说。我是何炅，我是艺能王。对，没错。来，请过来说。对吧？我是何炅，我是。
我是何炅，我是艺名王。大家好，我的名字是吴昕，我是。我是杜淳，我是。我是马苏，我是。大家好，我是海涛，我是。好想知道传统是怎么传统的，我不想知道。观众们想不想知道？不想。我跟你说，不要。不想，不要。我发现其实最 hold 住了的，最 hold 住了是马苏，因为马苏吹到算是整体吹过去。对，因为马苏平时就这样。然后我跟老哥哥，不，我跟杜淳，我们俩风格是，我是往上，我上面鼓起来，杜淳是下面。哎，杜淳，你看吹起来多少，好像你爸爸。真的好像你爸爸，真的就吹起来才像是吧？不是，就是脸特别像那个杜老师。对，然后那个海涛真的够了。我现在非常担心盛一伦。为什么呀？因为我个人觉得他是冰山脸，本来就很难吹动的。你是觉得他的脸吹不动是吧？对啊，不是，因为他是除了就是在大本营里面，我其实很少看到他露出很夸张的表情。他在大本营里面算放松的，但是他的脸被吹歪会是什么样子？就放他的好不好？而且我很好奇，吹一个脸怎么可能吹出传统？我跟你说，其实我倒是不好奇，所以我们也就不看这个了，好不好？而且按照节目组的规律，应该是更搞笑的是在后面，对吧？对吧？对吧？不要不要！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先锋队已经看过了，接着我们看一下传统队到底怎么样接受考验。来，请看啊。Hello， 你好。吴毅，你好。你好。干嘛神神秘秘的？我们要做一个镜头测试。我还需要这么是吗？我是艺能王这件事情，全世界都知道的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，干嘛呀？这是啥玩意儿啊？我是吴毅，我。大家好，我是迪丽热巴，我是印。What？ 我是盛一伦，我是。怎么做人？嘉哥，你
哎，怎么回事呢？我跟杜淳看完维嘉的表演，我们心中大石就放下了。我们一个上面一个下面，维嘉是全一整圈。维嘉的嘴巴真。哎，我跟你说，那个在旁边配一个蒙圈，那真的是，真的是，对，就是诠释了蒙圈了，真的。盛一伦他是吹到你哪儿了？这两个，他就帽子动了一下。不是，盛一伦，不是，这两个肌肉是这样颤抖的。迪丽热巴是心机鬼。对，他就往下这样了。不是，他反应好快，因为那个是猝不及防的，他居然就可以化解了这个，搞得跟拍洗发水广告一样。对，那。比起来吧，比起来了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今天的艺能大会啊，我们要通过声台形表，声是声音，台是舞台，形是体，形体，表是表演，表演各个不同的方面。那首先呢，第一轮我们要比赛的是这个台词和表演这方面，好不好？首先第一关我们要考验的是台词和表演。那么在比赛之前呢，两队先各派代表来叫板一下。好，我们这队派盛一伦。确定没问题的，能对抗他的就是只有那个另一个极端，所以我们派队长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有一段台词啊，是这个推销的台词啊。那我们的盛一伦，他想挑战一下这塞加可爱的卖萌的版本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好吧？何老师，你来什么样的感觉？盛一伦来撒娇的版本，哇，这么突破。对，那我就来一个。凶恶的版本吧。那首先我们来看盛一伦的表现，好不好？叫板啊！我先来吧，你准备一下，我先来吧，因为我估计你来了，我这个就没人看了。哎呀，这个凶恶版啊，你来了啊！来。走过路过别错过，机会忘了，走过路过机会别错过，全场只卖多少？九块九，你上得了当吗？9.9，你捋得了油吗？9.9虽然不是传家宝，哼，家家户户离不了。何老师，是凶恶版，不是哮天犬版吗？就像二郎神放出了一哮天犬。我看，掌声欢迎盛一伦。撒娇，可爱。我演过，我知道那种走出去那种绝望无助的感觉。你这样子。来，走过路过不要错过，机会不要错过，只要九块九，你买不了上当，你去不了旅游，9.9虽然不是传家宝，家家户户离不了。来了，没错，正好。因为来，江南皮革厂倒闭了，来，走过路过机会莫错过。太阳，对，盛一伦，对，招财猫啊，正好这边配哮天犬，挺好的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要进入到我们下一个考验，叫做鸡同鸭讲大猜想。鸡同鸭讲大猜想。游戏规则：两支队伍分别进行演技比拼，其中一名队员戴着耳机猜题，另外四人进行命题演出。演出元素分为人物、地点、事件三大要素，风马牛不相及的各个要素，超级无厘头的题目，他们能否完美演绎？让我们拭目以待吧。首先要进行挑战的是传统队。好，来，我们去做了。来，首先出场的是传统队，他们派出了维嘉来猜题，其他几个人在谢娜的安排下正在进行紧张的分工。然后你就起来，啪！看着他们手舞足蹈的样子，你能猜出来他们在表演什么吗？好了，好，加油啊！预备，好，开始。好，来，我们先出来。
这有一口，这有。过来，我们就要看，过来。啪，快捷报。不要这样，我的骄傲放纵。哇！焰火，火呀，好大的火呀！然后我这样。傅园慧、张继科，全部演完了。对，再一遍，再来一遍，再来一遍，啊！然后我们先爬山，爬山，爬山。啊，这是什么？哇，火山！啊，然后你让开，然后你就在旁边燃烧。快燃烧！你在旁边燃烧，然后我们在打乒乓球。他是谁？张继科在火山。张继科在火山打傅园慧。不。张继科在火山。不是。张继科，傅园慧，傅园慧在火山打张继科。不，没有这样对打。傅园慧，傅园慧和张继科在火山打乒乓球。回家开始，哎，有，差不多。好危险 ，dangerous， just feeling。好 ，OK， 回家写完。还有个这个动作？没有。我们首先来看维嘉的。我要看，先看我们的。好 ，OK， 先看你们的也可以。好。好。对，来，三二一。提醒您稍后看点，灵魂演技重现江湖，吴昕全程蒙圈失神。旁边来的这个黑不出溜的是什么玩意儿啊？咖啡。上，咬他！吴昕懵了，负担舞蹈硬撑全场。多秒拼形体，不怕神对手，就怕坑队友。我身上不能再做人了。我踢的脚来，谢娜的脚。哎呀，快乐大本营现在继续。我们首先来看维嘉的。我要看，先看我们的。好 ，OK， 先看你们的也可以。好。好。对，来，三二一。哦，张继科在火山口教傅园慧打乒乓球，其实他们把那些元素都表现出来了，只是说我先走了。维嘉其实嘎到了，但是他把地点变成人物，把事件变成了地点，顺序对。你们，我写的是，来看维嘉写的是消防员在乒乓球场看张继科比赛。消防员在乒，我采访一下。这个是消防员吗？不是，因为你们这是不是喷火吗？对啊，对对对，你们就去看嘛，发现有火，然后就去灭火。没有灭啊！你看，首先我们登山呢，到这儿，然后一看这个地方，你看我们一看这个地方，然后我们就跑了，哇 ，dangerous 啊！然后，他在旁边燃烧，然后我们开始打乒乓球啊。然后其实要有一个做这个动作就好了，你在这边的时候，然后要那个小武艺过来。哦，但是他们是比赛哎，并不是教嘛，又错了。是教啊，是教啊。您的是教傅园慧打球，他没有教，所以就我们就嘎不到这个教这个点。OK， 好，辛苦了。哎呀，辛苦了。是这样的，你们派谁来猜呢？我们派吴昕来猜，但是杜淳认为吴昕不用戴耳机都猜不出来。不会，我一定可以成功。那这怎么？这个不好搞。谢谢。对。难呐！好，来了。
好，那个第三个来，第三个。今天我身体欠安，旁边来的这个黑不出溜的是什么玩意儿啊？咖啡。我看你还像伴侣呢。哟，没了，吴昕懵了。好，完事了，完事了。好，演完了，写啊！我们刚刚在干嘛？第一个是，哎呀，可不可以再演一遍？不演了，不演了，全部吗？我们快速的，哎，我们乘以二的速度，快点，哎，我们乘以二的速度，哎，我们乘以二的速度。好，第二个。好，来，第三个。今天我身体欠安，我旁边这个黑不出溜的是什么玩意儿？你哪天身体不欠安？看看皇上最爱的咖啡。啊，不，皇上雨露均沾。好了。我觉得要完。这样，我们先亮我们的正确答案。然后再亮星星的好不好？先亮正确答案。我们演的是什么，好不好？摔倒的名模，在动物园里宫斗。猜对了，完全猜对了，是不是？那还是有摔倒的名模。这样看起来我们表演的是不是还可以？非常好。好，谢。但因为吴昕他听不到，所以我们看看他写的是什么。对不起，先赔礼道歉。有一个对的吗？有一个对的吗？我对你第一条写的很不满意。我觉得是过去的模特在医院里文艺汇演。你从哪看到是医院呢？因为我感觉你们就是在很夸张的风格，然后有人拍照啊，每个人都不太正常，然后他就跟你没发现我们每个人在演一个动物吗？我们每个人都是一个动物啊。对呀，他在动物园参观啊，就是看起来疯了。那你好好跟马苏解释一下过气是什么意思。不是，因为走出来每个人都走得不是很好，他又摔了。哦，勤于练习的模特。明白。那文艺汇演是怎么回事？就是自娱自乐在里面，因为后来就是那样的，就是有宫廷的那种。总体把咱们当神经病了。好，谢谢。接下来进入到下一轮的比拼。欢迎各位回到我们的 vivo 智能手机快乐大本营，我们是快乐家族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的异能大会呢，要考验的是形体这一块，因为呢，这个身体的柔韧性啊、灵活性啊，包括这个协调性，都是你在异能界这个闯荡的这个本钱。那么我们在比赛之前，先来赛前交流。向板儿，好，我们这派就是娜娜，哦，然后热巴，好，娜娜。迪丽热舞吧，我们这个组合叫这个环节是跳舞吗？哎呦，衣服还没穿好呢。好，我们要派出的是两位非常有舞蹈功底、接受过专业的扎实的舞蹈的专业训练的两位舞界高人，杜淳、马苏。我们这娜娜舞坛有一定地位，我在舞坛是有一定地位的，而且是自学成才。热巴来自的民族就是能歌善舞，对呀，骨子里就是，他是骨子里面就会跳舞，他是跳着舞生出来的。我们是这样，我们来到世界上，我们不多为两位的舞蹈背书了，只能简单的跟你们说，他们已经多年不跳，但是童子功绝对不是盖的，对不对？我先把它。做好一个铺垫，对吧？先把掌声给他。刚刚什么东西？踢腿。你刚刚踢腿。我们都不需要派到杜淳和马苏，海涛上。来，我给大家变一个踢腿。做得到吗？这种力度，这种节制，我现场。你那是爆竹的一种类型。星星，来劈个叉给他们看一眼。
你有本事起来，自己起来，你有本事。哎，武艺的荣誉是可以的。震一下吴昕啊，震一下吴昕，你们都姓 W 吗？我劈腿真的，我要不用劈腿，就是柔韧性，比如说下个腰。要武艺下个腰，他可能下个蛋还容易些。我柔韧性特别差。我也是，哎，咱们俩比赛看那个弯腰能摸到哪。弯腰谁的那个能低一点哈？来，我们都用良心话，就看自己能摸到哪，好不好？嗯，我做到极限。就是这样，我做到极限，你看我做到极限，怎么样？吓人吗？这样吧，接下来是这样，放不同什么音乐，大家就开始跳什么，听见什么跳什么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有点尬舞的感觉，好吗？好，来吧，第一段音乐准备，音乐，看见什么跳什么，开始。模仿，先打模仿。哇，有范儿，有范儿，有范儿。哎呀，舒展。娜娜，多一些变化。音乐换。哇，这个厉害了。对，加油，杜晨，加油。无心上，无心上，无心上，无心上加分。好，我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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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人多。好，下一段。来吧，朝鲜舞，朝鲜。哦哦哦！朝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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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朝鲜。去帮我劈那个啊。我这边撞晕了，能加两分。你看杜淳，杜淳很会，有魅力。哎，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马叔会跳女生的，他们俩是一样的动作。他们俩是。哇，娜娜跳的也好哎。我们那个，因为杜淳跟那个杜淳跟马苏他们做的动作是一样的，你知道吗？特别像是一个表演，也特别像是有那种有天分的观众上台了，和他们互动。不能是因为我是这个队的，就这样来说我。那你带我们这队男呀？好的。好，下一段音乐走。你就冷静的坐后期帮你批，对。我仿佛看到你跟马苏，我们这边还有加分表演，抢广场抢位子的情景。太聪明了。好了好了好了，哎，我
觉得佳佳，刚才观众打开电视一定以为看错了台，你知道吗？好了，马上进入到我们接下来的这个其实是肢体方面的一个表演。我刚才其实没有看到一轮的柔韧性，但是接下来这个游戏里面，我觉得我们可以看到，好不好？看你行不行？看你行不行？游戏规则：每队各派出五名成员，根据对方发出的指令相互配合完成动作。每个动作必须定格3秒才算成功。完成所有规定动作用时最少的队伍获得胜利。绿队先来挑战，加油！大家给他们掌声鼓励一下好吗？第一道题目，来计时开始。第一道题目：两个膝盖，三只脚。两个膝盖，三只脚。2、1。好。四只手，三只脚，两个头。三只脚，两个头。3、2、1。好，下一题，两个膝盖，一个臀部，两只手。两个膝盖，一个臀部，两只手。再来一遍啊，两个膝盖，一个臀部，两只手。两个膝盖，一个臀部，两只手。3、2、1。好，下一题，一个头，三只脚，一只手。一个头，三只脚，一只手。一个头，一个头，对，一个头，三只脚，一个手。一个头，三只脚，一个手。一个头，三只脚，一个手。三只脚，一个。星星注意啊，那个保护好。3、2、1。好，一个劈叉，三只手，两个头，两只脚。小心小心啊，小心啊！一个劈叉，三只手，两个头，两只脚。劈不了叉呀，海涛能劈。对对对对对，没有说劈成什么样啊。一个劈叉，两只手，两个后背。两只手，两个后背。1、2、3。过关，计时停止。他们很快，他们真的很快。哇，我还没上场，好刺激啊！哎呀，我就一我们这一组分得很好，我们有软的，然后有特别有力的，对，有轻的，然后还有柔韧性特别好的，杜淳太棒了，马苏太棒了啊！加油加油，我们上场了。我们这队遇到问题了，怎么了？都愿意做，但是没人指挥。好好好，试一下吧啊，试一下。来，粉队先做一点团队建设。加油！我觉得你们找一个，还是要找一个支柱，就是谁来为主。佳佳不适合，佳佳上次试过，她在这个游戏好像有点，她不是适合做主，她有点懵。喂，我做主。她已经喜欢这个功利的世界了。对，一轮吧，交给一轮好不好？盛一轮说她有信心比我们更快。没关系，一轮。
轮快是有可能啊，没有，确实我们刚才的过程当中有提升的空间，对对对，提升的空间，准备了啊，六道题，说实话第一题就非常难，做好准备，计时开始，第一题，三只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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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三二一，好，四只手，一个手臂，一个膝盖，四只手，一个手臂，一个膝盖，四只手，四只手，一个手臂，一个膝盖，对不对？那还有脚啊。你们的脚现在好，可以可以可以，来维嘉胜利轮，现在你们悬空，四只手，一个手臂，一个膝盖，四只手，一个手臂，一个膝盖，那不对，那嘉哥你膝盖怎么办？武艺你只能坐在胜利轮的身上，然后抬起维嘉的腿，四只手，一个手臂，一个膝盖，四个手，一个手臂，对，对，对对对，坐在他肩上，娜娜去，坐在维嘉肩上，好，准备，准备，对对对，坐在他肩上，来，准备啊，武艺你没抬起来，手多了，手多了，四只，好，对，武艺你的脚没抬起来，武艺，准备，武艺的脚抬起来，那一瞬间我开始计时，武艺的脚，武艺的脚，来，谢娜的脚，哎呀，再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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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对。换一下那个，让胜一轮去维嘉的那个角色，让那个让武艺来，武艺来，武艺来，来，四只手，一个手臂，一个膝盖，对，漂亮，对，多搭一点，好，一个手臂，现在还可以有一，还可以有两只手，还可以有两只手和一个，还两只手，现在还可以有两只手，对，好，然后。谢娜坐在维嘉肩上，对，非常漂亮，来准备啊，谢娜脚离地的那一瞬间，来准备，三二一，漂亮，过关，好，四个手指，三个膝盖，一个肚子，一个肚子，你肚子应该单坐，肚子单坐，好，现在胜一轮躺上去了，一个肚子，好，少三个膝盖和四个手指，好，三个四个手指，好，武艺你要把手伸起来，武艺啊，三二一，过关，好，下一题，一个臀部，两个手，一个脚，维嘉单脚，来准备，三二，差一秒，武艺胜一轮起，武艺胜一轮起，武艺起，一起，武艺起来，一轮起，武艺在后面打节拍。来，维嘉就看你了，维嘉单脚，三秒，坚持三秒，叫三，二，一。他们究竟能否顺利过关？身手不凡，展歌技，先锋队屡唱屡错，集体气流。杜淳还互动，你会让我很无奈。你们才拜拜！迪丽热巴遭遇叠词大危机。哈丘哈丘也算。vivo 这。明星爸爸，素人萌娃，千万别眨眼！十月七日起，每周五晚，《爸爸去哪儿》第四季及《快乐大本营》。现在继续，看你行不行？前情回顾，我们这队遇到问题了，怎么了？都愿意做，但是没人指。没有军师的红队显得异常艰辛。好，准备，准备，对对对，做每个动作都举步维艰。来，谢娜的脚，哎呀。
经过一番哭笑不得的拼命后，目前只完成了三个动作。他们接下来的战术将作何调整呢？拭目以待吧。好，下一题。两个头，四只手，三个膝盖。两个手，两个头，四只手，三个膝盖。好，现在。那不对，那还有脚。佳佳，你那个不是膝盖，你那个是胳膊。三个膝盖，四只手，两个头。两个头，四只手，三个膝盖。三个膝盖，三个膝盖。已经两个膝盖了，现在已经两个膝盖了，现在少两个手。好，谢娜坐上去，坐在维嘉身上。迪丽热巴单膝盖，单膝盖，迪丽热巴单膝盖，扶好啊。那个武艺，你的腿要悬空，来准备，四个手，两个头，三个膝盖，准备，三二，少个头，剩一轮少个头。好，来准备啊，准备。武艺，你坐好，腿要悬空。好，那个剩一轮，你那个后面的那个膝盖那个脚得悬空起来。对，三二一。过关，两个头，一个劈叉，一个肚子，两只手，一个劈叉有了，好，还有两个头，对对对对对对，给两只手，给两只手，对，好，好，然后其他迪丽热巴和武艺你们就躺在维嘉身上就好了，这事儿就完成了，来准备，那个两个头啊，两个头，两只手，热巴你可以，那个武艺你可以躺在他们身上，然后把头着地，对。好，手要离开，对，武艺手离开，准备，三二一，过关。好，一个臀部，两个手，一个脚，背一个武艺，抓两个女生的脚，嘉哥落就这样这样，万年底座李维嘉，维嘉你去那个臀部吧，你把这个工作交给盛一伦，你比他比你有力，两个女生的两只脚都给维嘉，对，然后单手，女生单手啊，你们单维嘉你也要单手，我单脚，维嘉你要单脚啊，维嘉单脚，来准备，三二，差一秒，差一秒，来换人换人，维嘉你来臀部，好，来准备，你是臀部，没有就只有臀部，对，来准备，两只脚都给盛一伦啊，来准备，盛一伦单手，盛一伦单脚啊，谢娜加油，来准备，三，准备撑起来，起，五一，五一，盛一伦起，五一，盛一伦起，五一起，五一，盛一伦起，五一，五一起，五一起来，一轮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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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五一起。谢娜坚持了有20秒了。五一在后面打节拍。大众广播体操现在开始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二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，停。而且每次武艺好不容易起来了，剩一轮脚又落地了，来再一次尝试，来准备。刚才迪丽热巴用自己的膝盖攻击了维嘉的腰部，好，准备，维嘉一声惨叫，好，来，这一次武艺能够成功吗？武艺腰别使劲，你屁股。好，武艺成功了，武艺成功了，来，现在就是谢娜的部分，维嘉的部分，维嘉要单脚，来，准备，谢娜。维嘉单脚，来，维嘉就看你了，维嘉单脚，三秒，坚持三秒，就三二一，成功，任务完成。哇，为什么武艺那个一个手不可以呢？为什么？好奇怪啊，为什么，为什么，我不敢相信武艺单手没力，不可能呀！我的手一直在抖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好，恭喜顺利过关，我们宣布成绩：刚才先锋队4分42秒，现在传统队9分50秒。
轻而论，平心而论，我觉得他们的题好像比我们难一点。我也觉得他们的难。他们的题比我们难，你们的题比较难，你们的题，啊？不难不难，我们笨。你们其实不笨还好，因为笨我在旁边可以给你们支招。那就是傻。主要是软。好了，谢谢。那么接下来我们进入到下一关的考验。刚才呢，我们已经考验过了形体，那下一关呢，就要考验的是声音。我们进入到歌唱部分的考验。欢迎回到我们的 vivo 智能手机快乐大本营，我们是快乐家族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要进入到歌唱部分的比赛。那当然，首先要开始赛前叫板，你们派谁？我们派的就是武艺。好，他们派出真正的歌手，我们要派出一个真正的 rapper， 就是我了，就是海涛，来吧，我们就一起合唱一个，合唱一个，这么好，用合唱的方式，你中有我，我中有你吧，对。乡里妹子进城来，打算十九毛全海，我不嫁到我城里去，上船旗袍嫁全海。哟，乡里妹子现在就进城，我们所有人都给她所有的鼓励，我们看着她的长发飘飘，这个时候我们爱着这个乡里妹子要。山里哥哥你莫笑我，我当时就好得多，上山跳的那不简单，下水摸的水天多。这个乡里妹子最后长大了就嫁人了，我们祝福她，谢谢。输了，叫板输了，不是，最后这一段是当一个祝福太真诚的时候，就不会流于那些什么 rap 就是这种形式，对，但我们比的是音乐呀，对呀、啊，因为我知道那个特意选了一个我的歌的那个伴奏啊，对，其实不用。哎，但是让我很感动的是，这当年我听这首歌的时候是武艺的父亲演唱的，对，武艺的父亲武力先生演唱的，现在感觉那个艺术家都唱过，还有李谷一老师，对，首唱啊，是真的，子承父业。接下来呢，进入到危险你唱吗的游戏。危险你唱吗？游戏规则：两队轮流演唱指定歌曲，歌曲中指定的字或词需要用对方队伍指定的动作来代替。唱错歌词或做错动作都将接受砸锅惩罚并重新演唱，重复次数少的队伍获胜。首先挑战的是由杜淳、马苏、海涛、吴昕组成的先锋队，挑战歌曲 Bad Boy， 指定人称代词你我他，用动作代替。歌曲中你我他的出现次数多不规律，先锋队的队员们要小心了。您好了，先锋队请就位，你们要唱的歌曲是阿妹的 Bad Boy， 那动作是由我们队来指定。这样啊，这个好，这个可以，眼睛往上翻。好吧，好，OK， 好，来吧。杜淳不要紧张，杜淳加油，今夜我们都是杜淳。说的是江苏，说的是江苏，说的是来自广州。多做了，我好多做了一个，我也多做了一个，海涛也多做了一个。来自广州，这个节奏就必须要下来。海涛跟杜淳二度，二度错了，对，来三二三二。才三，这已经怎么这么突然？说好的 A 一呢？来准备，不要条件反射啊！我过不去了。看歌词，你小点动作啊！来了，说的是我江苏，说的是江苏，说的是红来的广州，我为了你。有一个大大的我在里面，是马苏。我会马苏，三马一走。接下来前面唱的还不错，我稍微放点水了，好不好？啊，因为太难了，要不然预备，加油，跳起来。说的是不想走。说的是不想走，说的是从来不放手，我会为你
心。杜淳还互动，你会让我很无奈。但是在那互动之前，海涛已经很嘚瑟的，你们知道错在哪儿吗？因为海涛是这样的。先锋队的队员们在前三次挑战中频频失误，花式出错，动作多余。来，放手。多做了。我好多做了一个。唱出指定歌词。大的我在里面是马苏，节奏慢半拍，看看你们不标准的动作，可谓是悟出了自己的风格呢。剩下的机会不多，你们要加油了，要从头了，朋友们，希望你们加油啊，加油啊 ，Let's go。我老看见他，我一看他容易被他带跑。对，说的是相克，说的是不相克，说的是从来不放手。不会因为被惩罚，不要想发说，不要让他们对你的口红。原来世界中百波。惯性又是 bad boy， 前面三个都有。不能太明显啊，就是一般的我就放水了，如果太明显了这就没办法，都过不了了。 Let's go。 说的是相处，说的是牵手，说的是来不放手。不会问为什么，不用想怎么说，我像是鲜艳的口红。原来世界中百回，难道曾经默默从容，难道是有一个节骨眼上，杜淳把整个队的节奏全带偏了。我本来节奏很好，再追不拢了。杜淳是反了个边败了，是吧？弄了一下，现在他是踩空啊，我的这一下踩空了。这晚上，太空了，已经算过了，太不容易了。好，接下来换我们传统队来挑战了。第二轮出战的是由迪丽热巴、盛一伦、谢娜、武艺组成的传统队，挑战歌曲《健康歌》，指定叠词用动作代替，歌词中的叠词接连出现，传统队的各位能否顺利过关呢？刚才呢，我们先锋我们可以做到，基本上呢哆哆嗦嗦的在七遍里面算完成了80%，现在换到传统异能队了。那么用什么动作来代替叠字呢？请看我们先锋队的示范，来，三二一，要注意那个眼睛往上，眼睛往上翻。
亲爱的我，来准备一个碟子一下，一个碟子一下啊！来，健康哥准备，第一次的挑战开始。爷爷，你不能不标准啊！开始。端三圈，腰三圈，脖子、屁股、早睡早起，咱们来做运动。手呀，脚呀，请做深呼吸。太白灰狼想想，非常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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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只是提醒一下那个娜娜，你可以不用那么标准，但是要节奏跟上。太白灰狼，这一次我们就不惩罚了啊！再一次挑战，加油！小轩轩，来来来，跟爷爷做点运动。左三圈，右三圈，脖子、屁股，早睡早起，咱们来做运动。手啊，脚啊，请做深呼吸。学，你才不会老。笑笑，做人客气，快乐容易，说的容易。早上起来，哈啾哈啾，不要再吃。哈啾哈啾也算？不算。不算。如果是哈哈球球就算了，哈哈球球就算了。好，那个惩罚，来三二一，走。但我觉得他们肯定能过关，因为他们已经掌握到那个 tempo 那个节奏了。好，来准备，下一次挑战开始。Come on， 来，我们一起嗨起来好吗？好。小轩轩，来来来，跟爷爷做点运动。左三圈，右三圈，脖子、屁股，早睡早起，咱们来做运动。手啊，脚啊，请做深呼吸。学，你才不会老。笑笑，做人客气，快乐容易，说的容易。早上起来，哈啾哈啾，不要乱吃乱吃，多喝开水，咕噜咕噜。好，对对对，热巴。热巴，这里是咕噜咕噜，如果是咕噜噜这样。迪热巴，热巴看到两个字的碟子也慌了哈，来惩罚，三二一，走。来准备了。热巴，咕咕噜噜可以，咕噜噜不要。我看看后面还有没有这个要提醒。没有没有，热巴的来了，加油，这次一定能过，对不对？必须过关。掌声给他们加油，好不好？左三圈，右三圈，脖子、屁股，早睡早起，咱们来做运动。手啊，脚啊，请做深呼吸。学，我才不会老。笑笑，做人客气，快乐容易，说的容易。早上起来，喝酒喝酒，不要乱吃。我报告。你报告一下。他，我旁边。那个爷爷唱唱跳跳，爷爷唱唱跳跳，一次节奏都没对。你旁边那个是节奏没跟上，这个是不动，意思一下。武艺在你们当中俨然已经是唱跳歌手了。娜娜，你让那个。一轮跟热巴看一下你那个学爷唱唱跳跳你是怎么做的，你跟武艺一起来好吧，预备起，小预备起，小咪咪小咪咪起，小咪咪小咪咪，不是小咪咪，抖抖手呀，抖抖脚呀，请多深呼吸。爷爷你看错了，抖抖手啊，抖抖脚，预备起，手啊脚呀，请多深呼吸。学，这也不会了，棒不棒？棒！来，准备。提醒您稍后看点，全新环节独占桥头，体力。先来稳住，先来慢慢来，先来慢慢来，越到后面越难。胆量。啊啊啊呀！马苏好快，速度！马苏有机会，马苏有机会。对，好，慢一点，也还是被。哎呀啊啊！太紧张了。究竟谁能笑到最后？
vivo 智能手机，现在继续。来，准备。来，让我们气氛燥起来。来，我们两位唱跳歌手要加油。开始。左三圈，右三圈，脖子、屁股，早睡早起，咱们来做运动。手啊，脚啊，轻松深呼吸，学。你才不会老，继续笑笑，做人客气，快乐容易，说的容易。早上起来喝酒喝酒，不要乱吃零食，多喝开水，咕噜咕噜，我比谁更有活力。再一遍，左三圈，右三圈，脖子、屁股，早睡早起，咱们来做运动。手啊，脚啊，轻松深呼吸，学。我也不会老，过关，厉害！老师，说什么？妈在我旁边唱的特别像在念经。走三圈右，因为男生的调唱这个很低，你知道吗？开玩笑的。啊，庆祝一下你的胜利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进入到今天最后一个挑战了，就我们抢占桥头堡的游戏，加油！接下来进入到我们这个异能王的最后一轮争夺了，桥头堡。对，我们再一次介绍一下我们双方的队员。我们这边有我们的马漂亮马苏和我们的杜淳，好，这边有盛一伦、迪丽热巴，还有武艺。好，攻占桥头堡的游戏规则：抢占桥头堡。第一轮，两队各派出一名队员，分别从吊桥两头出发，向中间堡垒前进。谁先到达，即可将对面的对手摇下吊桥，并获得胜利。本轮共两个回合，分为男女两个组别进行对决。究竟谁会率先出战呢？我们派出的是杜淳，我们派出的是盛一伦。好，加油！来，准备。三二一，开始！一声哨响，比赛开场。双方头号种子选手立刻进入震荡模式。加油，杜淳，加油，加油！如果掉落池中，就必须到岸上。哇，盛一伦好快！吊桥摇晃程度显然远远超过双方估计。好快啊！杜淳不要慌，杜淳不要慌，稳住稳住，这个主要是要稳住。这一轮加油！由于水平势均力敌，比赛一开始就进入白热化状态。很杜淳加油，很棒很棒。目前的前面的所有的挑战，双方是来了，战成平局。红队盛一伦以迅雷不及掩耳盗铃之势冲向终点，他能如愿获胜吗？还是杜淳会在终点线反败为胜？棒很棒。目前的前面的所有的挑战，双方是来了，战成平局。哦，哎呀，哦，哎呀，哦，哎呀！恭喜盛一伦旗开得胜，率先为传统异能队夺得开门红。盛一伦。胜一轮，胜一轮，胜一轮，你们输一轮，输一轮，杜淳就差一点点，真的是着急了，因为在这种时候越要稳，晃了啊，对不对？越要稳住，对不对？好样的，胜一轮，恭喜我胜一轮！耶、yeah ！接下来是女生和女生之间的单挑。好，传统队派出了谢娜，我们先锋队派出马苏，马漂亮，马漂亮，这马漂亮稳住啊，稳住，来。准备，稍等稍等稍等，哎呀，好猛的，预备开车。双方动作像镜子一样，几乎一样。第二轮女子比赛开锣，两位老姐姐谁能获胜呢？先看他们能否顺利到达吧。好，马漂亮现在卡住了，好，马漂亮现在卡住了，第三节稳着稳住就行了。马漂亮不愧是资深老姐姐，一个鲤鱼打挺，继续奋起直追。哇，马苏好快，哎呀，哎呀，哇，马苏好快，哎呀，好，没事，重来重来，谢娜也有可能会掉落，好，没事，重来重来，谢娜也有可能会掉落。眼看红队谢娜已经胜券在握，却在终点线前陷入摇晃大危机。马苏再来再来再来，有机会，再来有机会，好，谢娜稳住，谢娜慢慢来，谢娜慢慢来，越到后面越难。眼看终点近在眼前，谢娜选手却因为剧烈摇晃迟迟无法上岸。不要慌，不要慌，不要慌，谢娜稳住，到后面越来越晃。马苏选手已经飞速卷土重来，谢娜则一直维持秋千状态。对，稳住，
马苏别来，马苏别来，别慌别慌，马苏马苏选手突然开启暴走模式，哇哇马苏好快啊，哇马苏好快啊，马苏有机会，马苏有机会啊，马苏有机会，马苏有机会啊，啊啊啊啊啊！哎呀，大姐好猛的，大姐好猛的，好猛的！谢娜获胜，传统比赛几分？差一点点。你很快，你这次很快，你要是第一次有这么快，你就赢了。真的真的，但谢娜算稳的，谢娜前面比较快，但后面好像到后面越来越难，对吧？我就是要一个稳到后面，前面我要一个快，但当他一掉下去，我求一个稳。我那点事儿。谢大明，真是谢大明白。好，现在我们要派出接下来的，应该要是很搭配的阵容了。前两回合红队近2-0遥遥领先，第二轮绿队必须要醒醒了，这轮考验的可不是单打独斗了，双方各派出两名队员协同合作，两人都要上桥，并需要拿下吊桥上空的两个娃娃之后才能抢占中间的堡垒，哪边率先全员到达即获胜。红队本轮派出搭档是男才女貌 CP 感十足的圣一伦和迪丽热巴，绿队派出组合则是以默契著称的小伙伴吴昕海涛，到底哪队更能亲密无间赢得胜利呢？预备，妈要怎么下去啊？开车。如大家所见，边吵边走的绿队完全不需要解说员。哎，是海涛，你先不要上，你先帮他把住。海涛，你先帮他把住。哎，这个，没，一人摘一个，必须一人摘一个，他只能摘一个。你先把脚拿起来。对，他可以，他可以，他这样稳住了，他这样帮你稳住了。你站起来拿娃娃，吴昕，你慢慢站起来嘛。好样的，吴昕，好样的，吴昕。你别跟我一起走。我想跟你。他没走，他没走。吴昕，好样的，吴昕，好样的，好好，很好，很好，吴昕很好，非常好，吴昕，非常好，过了，过了，非常好，非常好，吴昕，在你上面来。哎，这个他拿不到哎。好，漂亮的，好，走走走走，快走，快走，我受不了了，我也要走了。第二个娃娃你拿，对，第二个娃娃必须海涛拿，每个人只能拿一个。没错，就在绿队两名呱呱吵的选手慢慢吞吞地爬向终点时，红队两名安静的美男子和美少女已经迅速抢滩登陆。首先，红队配合默契，由热巴稳住吊桥，而圣一伦则轻松拿下天上的玩偶。虽然圣一伦选手马失前蹄，但也凭借极强的腰腹能力硬挺过关，高歌猛进，而他的搭档热巴也进入轻松放空模式。能歌善舞、筋开腰软的迪丽热巴，在圣一伦的帮助下，也一路轻松惬意，不费吹灰之力。不一定，不一定，不一定，不一定。最终，红队压倒性优势，先到达。惩罚开始。你们让吴昕到了。你们让吴昕到了。让杜海涛走一走，这心情不太好。行，对，不用翻下去也赢了，确实是。啥呀？哎，你们不知道热巴有多快，是吗？是不是拜阿迪力为师？但海涛一直在捣乱，他根本不是在帮忙。你自己走。对，海涛你自己走一次，你自己走一次。你看迪丽热巴好快哦，他就是那个摇晃对他的没有影响。
好吧，绿队果然兵败如山倒啊，大比分0-3落后，最后一轮将是他们挽回尊严的唯一机会。这一轮双方将挑战三人上桥，拿到吊桥上空的三条裤子，并在吊桥上穿好裤子，三人都穿好裤子之后才能抢占吊桥中间的堡垒。哪队率先全员到达即获胜。红队派出上一轮热巴、谢娜，而蓝队也派出杜淳、马苏、何老师的最强组合。最后的荣誉之战火热打响，准备好了吗？各就各位，预备开始。第一棒居然是何老师对战热巴，双方也许在体重上属于同等量级，究竟谁的平衡感更胜一筹，能打响头炮呢？过了吗？哇，你滑得好高啊！再往前一个就好了。热巴率先到达衣架下方，他能顺利站起来吗？我够了吗？够了够了，我够了吗？看来双方都在站起来这项任务上遇到难题了。我可以出，我可以拿了吗？你要出发，你要出发，稳住都行。他不出发，我不出发。对，好，对，三个人都上桥了之后，可以拿了，可以拿了啊！对，最前面的人可以拿裤子了。三个人的摇晃程度果然升级，我站起来了啊！绿队何老师率先站起来了，都上了吗？你可以拿了。但是红队陷入危机，他们的吊桥似乎晃得非常厉害。别晃，马苏！不是我在晃，是何老师在晃。第一个赛点，究竟谁能先拿下天上的裤子？没事，保持平衡，保持平衡。对，往后一点，往后一点。对，好，好，漂亮，漂亮。漂亮，好，来来来，你稳住，你稳住。马苏在前，你可以吗？你现在不稳是吗？来，你可以吗？上桥穿好裤子。稳一点，稳一点。稳一点，稳一点。不能，不能，不能穿，要穿裤子，要在桥上穿，要在桥上穿裤子。你现在别着急，别着急，好，现在那个。哦，我姿势好丑啊。绿队第二名选手马苏也站起来了。绿队抖动如此厉害，他能顺利完成吗？慢一点啊！对对对，好，对对，何老师在保持平衡呢。热巴，你坐在对中间。好，现在后面两个人他们，现在后面两个人他们，你先别急着穿裤子。好，到了，好，两个人坐着，两个人坐着。现在娜姐起来，娜姐起来。哇哦，不愧是马漂亮，老姐姐稳如泰山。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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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要着急不要着急。红队最后一棒谢娜，她也站起来了。我建议你再往前面一格好不好？娜姐再往前面一格，因为他们有人已经掉到池子里了。好，站起来，站起来。现在不忙着，不急着穿裤子啊。好，来了。绿队屡败屡战，他们能否逆转得胜呢？何老师，你其实可以找一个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别晃，别晃桥，别晃桥。你拿裤子。用力，用力。好 ，OK， 好。现在大家坐起来，一起穿裤子。坐下来。娜姐，静心，坐下来，坐下来。趁着谢娜落马，绿队迎来逆转良机。再往后一点，后点一寸。对，红队也不甘就此认输，继续奋起直追。好，好了，我穿好了。好，何老师穿好了。我穿好了，来。好，马苏，你先穿裤子才能上去。对，他先，对，先保持平衡。双方再次进入平局状态。来，杜淳，你同时穿没关系。没关系吧？因为你坐下穿裤子是很稳的。对，坐下是稳的，来。我过来了啊！再等一下。没事没事，不慌。你穿裤子来。好，马苏也穿好了，没事，纯哥慢慢来，纯哥不着急啊。这么难穿。好，马苏，马苏你穿好了就上啊。好，对，发好的上，马苏上。队员各自暗中使力，全场屏息以待。对，把裤子提一下，可以。热吧热吧，快快快，上去上去，一轮上去上去。纯哥，对，好。对，好，慢一点，也还是别着急，还是别着急。双方队员都使出了洪荒之力，终点线前，两队谁能最终抢滩成功？不准扶，不准扶，不准扶，后面的没有人扶。好。
最后一下，你们都是在相同的距离，然后就你们在冲刺，又怕你们会摔下去。那就只要稍微太紧张了，冲一下就好了。主要你是用的这种爬的方式，感觉是百米，但是已经非常棒了，非常棒了，已经很好很好。嗯，你是最后一个，好，好了，谢谢，非常开心。那么最后获胜的就是我们的传统异能王队，恭喜你们获得了今天的这个马兰坡马兰山异能大会的冠军。谢谢，毕竟是从全国海选的八个人当中选出来，拿到这个成绩真的是太不容易了。那么我们恭喜我们的这个先锋异能王队获得了第二的称号。八强选手都有奖，好，很棒。提醒您下期看点：最有爱的夫妻档张智霖、袁咏仪；最萌奶爸田亮、沙溢、董力、张伦硕，他们都来秀幸福啦。前方爆笑预警，观看时请勿饮食。有没有什么对对方不满意的地方？整个人都不是太满意。他们呛得好有爱。张智霖，如果没有我，你是一头猪。袁咏仪，你是不是说过以后也不会再买包包呢？蔡老师，如果你在适当的年龄有孩子，孩子应该有我这么大了。娜娜，小腹微微隆起，那是有喜了吧？前方高铁预警，单身人士请准备好狗粮。亲爱的，我们的爱是什么呢？爱是什么？我最爱我老公就是这样，他不多花，但是写出来的东西都很好。前方高萌预警，奶娃们请收下我的膝盖。抱着你特别累，买了这个你就可以坐在爸爸头上了，你要不要呀？不要，想跟你下一个田叔。改不了了。我女儿喜欢自行，我儿子喜欢车，所以我就给他们做一个哄他们玩的叫自行车。这款衣服除了保暖之外，还有一个巨大的功能，就是它可以擦地板。前方高能预警，非战斗人员请撤离。蓝蠢队的头号，入水压水花的感觉，头扎下去，这儿正好有水。以我的体育能力，像这个。铁亮加油！下周六晚，一起向着幸福出发吧。以上就是我们今天 vivo 智能手机快乐大本营的全部内容。是在节目最后，让我们感谢你好漂亮对节目的大力支持。快乐的话要看快乐大本营，不快乐的话再来看快乐大本营。希望大家多多关注快乐大本营的官方微博微信哦。祝大家天天开心，下期再见啦。